什么呀 ？Luffy 套餐，你这个它是可以戴的吗？嗯。哦。它的Luffy小玩具。哦。它是随机的3选1。这是你选的吗？它拿的。哎，这个挺适合我的呀，因为它是个带面膜的。哦，带面膜。面膜Luffy，哇，好可爱！你跟着他一起跳呀！又来拍这个大头贴了，这个有好多道具，都可以。我先选这个草莓，这样子。我先看屏幕是粉色。哇，好看。刚剪好头发出来，又剪了一个刘海儿，然后头发短了好多。5毛之前是3毛1个，你看4个。2000年就是撞大钟那天晚上，涨成5毛的。哦。我爸卖这卖了30多年了，这是他卖5毛的车子，一直到现在。哦。 20多年了。我的天。然后我白天忙其他，晚上兼职出来卖一下。哦。我爸现在弄的固定款，弄这个。哦，谢谢。谢谢。好，那走，拜拜。这是小时候的味道，玫瑰味的净膏，好像小时候的味道。像。那他说不来真是他家的。给我的街机套餐，这个是关东煮，还有麻栗子，还有酸奶，从吃到消化一整套。回到这个冰天雪地的地方了，也太可爱了吧！这可以给我。我们还买了这个毛栗子。努力铲雪。这轻的人放后座吧。今天是平安夜，化了一个粉粉嫩嫩的妆。今天化了一个什么颜色的妆？粉红色。把这个拿出来。这种粉粉嫩嫩的指甲，圣诞的最后一点采购，还买了一个五彩缤纷的 cupcake。这个我是不是要放前面去啊？都行。今天买了很多的薯片。你干嘛呀？哎。
备晚餐了。我打算把这个圣诞树先打开，虽然说外面天还亮着，但是有这个圣诞树还是更有氛围一点。看看我今天的指甲，红色、绿色的这种小球。圣诞 cupcake， 1、2、3，好吧。好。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。炸弹。1、2、3，我是炸弹。1、2、3，这是灯泡。什么炸弹？说着说着，怎么扑克来一把，这炸弹都出来了。他拿走了最好看的小袜子。Merry Christmas。